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早上有一个用户跟我说啊，岳哥，看一下这个机器的声音怎么样？我一看，电机坏了。这个机器呢是一个袋鼠的 S10的机器，是2020年12月22号买的。再过几个月再过半年就是4年的时间了。电机坏了，我们行业内叫做拉小提琴。那个声音就是就跟拉小提琴一样的，这就是电机坏了。这个用户的情况，我跟大家聊一聊他的这个使用过程啊。他实际上最早是用的一台费雪派克的 Sleep Style， 那个机器就跟一个小汽车一样的，也有个水罐，也有个加温管路。那个机器可以说是质量非常的过硬，用都用不坏。后来用的时间实在是太长了，他说岳哥，干脆我换一个机器吧。2020年，将近4年前，费雪派克的新款 Sleep Style 还没有上市，当时我们还在卖袋鼠厂的 S10啊。后来就跟他说，要不你买个 S10得了，当时的价格也在1万来块钱。后来他买了，买了之后这不就坏了吗？不到4年就坏了。先前他用的那款费雪派克的老款，将近用了10年没坏，只是噪音稍微高点。噪音高和噪音异响这是2个不同的概念。噪音高，声音大。电机这个东西是一个机械产品，机械老化了，它的扇叶上有锯齿了，轴承老化了，声音大是正常的。但是说你声音变异响了，这个实际上有问题，有材料原因，也有做工原因吧，原因是多方面的。看过我们视频的朋友可能也知道，实际上我们过去认为这种最好的机器，质量最过硬的，其实是袋鼠厂的第9代机器。那质量可以说是非常的逆天，我见过不止一个用户用了10年了，声音就是高了一点，但是还能接受，非常过硬。S9 的进口版现在已经是绝版了， S9 的机器应该是在2021年彻底退市，然后 S9 现在你看到的可不是当年的 S9， 此 S9 非彼 S9， 当时那个是进口版，现在这个叫做国内组装版，它的品质其实也是下降了的。其实这个地方要跟大家说一点， S9 的电机跟 S10 的电机是一模一样的，那区别在哪里呢？ S10 的电机多了一个外壳总成， S10 的电机是横放的， S9 的电机是这么竖放的。 S9 的电机没有外壳，直接连接上去的，差别在这个地方。不知道，但是从反馈来讲呢， S9 的机器它的这个物理性能跟 S10 是一样的，就现在这个 S9 国产版的。然后费雪派克呢，费雪派克客观的讲，这是一家非常严谨吧，也可以说它比较保守吧。他家的机器的特点就是电机特别耐用，老款的也好，包括现在的这个新款的 Sleep Style， 我们卖了快3年了，没有出现电机故障，要出现其实老早该出现了。但他家的电机还是比较耐用的。他家的缺点在哪里呢？他家的缺点就是市场营销一塌糊涂，市场没人去干这个事儿，东西做得好不知道，大家都不知道，只有行内人知道。当然了，最近1、2年其实厂家也在不遗余力的去推广这个事情，越来越多的商家去卖费雪派克的机器了，质量好，操作舒服，操作简单，湿化器效果非常好，大家越来越多的人知道费雪派克是个好机器了。
他们家做东西就有点类似于我们80年代的国有企业一样的，做东西是不惜成本用料的，皮实耐用，有点像。那现在这个呼吸机行业这个技术发展怎么样呢？用我的话来讲吧，目前来看这个算法基本上是到头了，包括电机的发展。那现在实际上很多厂家都是在搞这个换壳，袋鼠的 S10、S11 其实都是 S9 换壳了。这个地方呢也跟大家也说一下， S11 现在已经在海外上市了，应该也都上市了快3年了吧。S11 它用的电机是 Air Mini 的小电机，然后呢加了一堆消音棉。这个地方我就不多做评论了。你想想，本来是给旅行呼吸机用的电机，你放到家用呼吸机上的来用，小电机啊，这么小，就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图片，你说这个质量可靠性能好在哪里呢？然后换一个很好看的外壳，袋鼠厂现在就换外壳应该是全球第一的，包括灯泡厂也一样，没有做一些本质性的提升，换个壳新款，然后很多人就去追着去买这个新款，新款没有很贵，这没办法，其实是应该买一个结实耐用的机器，呼吸机是耐用消费品，要照我的理解就是用个10年没毛病，这才是最基本的。好了，那这个用户也过保了，找厂家修理嘛，将近3000块。我们这边呢修一下，我们这边有个第三方合作伙伴，便宜一点，但是怎么说呢，依然也没法保证用个10年呀，因为没办法呀，电机它就是这种，它整个结构工艺它都是这样子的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谢谢大家。